谢谢你，因为你每次都很疼我，然后在外场表演或者是有比赛时，你都会陪着我，然后帮我加油，有时候也会去庙里帮我拿我的衣服去遮盖，然后帮我求签跟拜拜。哇，我要在这边跟阿嬷说，阿嬷我爱你，我以后会好好的回馈你。 There is just one thing I need, I don't care about the presents underneath the Christmas tree, I just want you for my own, more than you could ever knowMake my wish come true. All I want for Christmas is you. 哇，超赞的嘞！欢迎收看《哎呀超级好人榜》，爱你哦！我是虞美人，我是蔡尚宪，我是许志豪。最近的战局啊，真的是大兵盘了哟，高潮迭起，对，卫冕者都换人，是啊，厉害。我们今天给各位选手的考题就是告白歌曲挑战赛啦，因为咱总是避暑嘛，对不对？避暑，暗送在心内，像我来吧，暗送在心内，不拍摄讲的，我去看看，比如说，心内的事无人通知影，对阮求爱当是两个兄哦，哇，这个心情不错，几个人送，这是暗送，暗送，这暗送过送过给听，对不对？哈，来两个，对啊，哎，阿哥一款一直藏在心里的啊，有一种，有一种是放袂清底迄种，你是要甲放袂起哩？阿哥放袂落的啦，放袂落。对，这首啊，你应该拢听过。啊，可惜也是你，哦，啊，袂当放袂起。忘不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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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不能讲，没在讲。啊，可能这嘛讲的告白，就是讲不一定是爱情的告白，你有可能是亲情的告白，好，友情的告白，友情的告白都可以。所以今天给所有的选手的考题就是告白歌曲挑战赛，大家加油。为什么会设计主题呢？就是我们希望帮助选手呢，用一些情感呢进入他的歌曲呢来做一个表现，是好。好，在今天的比赛开始之前，我们先来欢迎今天的评审团。头一位是吴浩哲老师、许常德老师、詹雅文老师、陈国华老师。哎呦，偶像组的考验赛，有请我们的卫冕者邓品彦，宝座候选人吴根尧。欢迎两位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屏东恒春的吴根尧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台北，今年十一岁的邓品彦。嗨，好，接下来我们要问的是我们的品彦啊，今天要告白的对象是？今天要跟阿嬷告白。哦，好。阿嬷，我爱你，然后谢谢你，因为你每次都很疼我，然后在外场表演或者是有比赛时，你都会陪着我，然后帮我加油，有时候也会去庙里帮我拿我的衣服去遮盖，然后帮我求签跟拜拜。我要在这边跟阿嬷说，阿嬷我爱你，我以后会好好的回馈你。这个台湾的小孩哈，我看你可能冇这个经验嘛。咱台湾的囡仔足侪人困的时阵，伊领衫后边那种灯音呐，你听。有，我们有。一定是灯，灯在讲，哎，灯在讲，哎，灯有。有，很好。你啊，那老师都有。安尼好，对啊，这是我们的共同的一种文化，就是。仿佛这个我们的长辈就不知道如何可以帮助我们，也知道很多事情他帮不上忙，可是他就是帮我们祈求这个信仰的一个力量的祝福，真的是因为爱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对对，是是是，阿嬷都会趁空档的时候，好不好？哈，阿哥，来塞一个饭给他吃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然后有时候就是要回家的时候，我要跟阿嬷抱抱，然后我就会跟阿嬷说：“阿嬷，你过来跟我抱抱就好，手上不要拿任何东西。”
哦，否则他又要喂食了，是不是？對對對，先吃再说。啊、我来，因为平宴三散了啊，阿妈都干嘛？囡仔那三散都干嘛？功劳不大呢。有啦。那你今天要唱什么歌呢？我今天要唱翁立友老师的《一路走来》。最欢喜人拢唱歌讲透戆面，厝头天不敢亲像海甲天边，平常时有人唱歌一句一字，彼当时不知人生爱做自己。老师好，平燕真棒，哇！你的整体让我真的是感受到初生之犊不怕虎。你的整个台风，你的音色很美，然后这首歌层次处理得很好，尤其你的整个在唱副歌高音的地方，好像那个高音出来就杀掉所有人了。评审请下分数，小品加油，小品，小品，小品。来哦，看一个冲一个哦，分数来到24.1分的高分，恭喜！